所以你能不能明天再帮我一次？真的，真的，我保证最后一次。有事吗？喝酒啦？一点点。我之前说有事想跟你商量，你现在还清醒吗？没问题。你家里的事情解决了？解决了。那你之后有什么安排？我会尽快搬出去的。我没有要催你的意思，这里你尽管住多久都可以。我呢，这边计划有变，我本来是应该按计划跟他们说你马上要出国了，但是可能你又走不了了。明天我们公司合伙人聚会，他们邀请我了，所以我要带你去。所以，你能不能明天再帮我一次？真的，真的，我保证最后一次。你到底听没听到我说话？因为我明天陪你去参加合伙人聚会，所以没问题吧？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：你让我对挪威玉兰这件事情保密，是不是因为你们律所跟2500万的债务有关？你别拉长了脸，就当花钱买个教训。就算你不了解我们老板娘的能力，那你要相信首席的能力。哎，情理之就是情理之，首席果然不一样，居然这么快就搞定2500万，真没想到这个玉兰集团会这么痛快。行了，一会儿请你喝咖啡，算你仗义啊。这件事情呢，我可以慢慢的解释给你听。对不起啊，我要先去洗个澡，喝多了，洗完澡再跟你说吧。